小孩子总是咳嗽咳个不停，怎么办呢？不用担心，我们来分情况处理。Hello， 各位爸爸妈妈，大家好，我是药剂师千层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聊一下宝宝咳嗽的问题。小孩子很多时候呢，总是咳嗽咳个不停，爸妈们呢就一定非常的担心。可是呢，再怎么担心都不应该胡乱的用药。那根据建议呢，2岁以下的小孩子呢是不应该胡乱的用药的，而2岁至6岁的孩子呢，应该在医生的指导下才可以正确的去用药。现在呢，在市面上有非常多不一样牌子的止咳药水，而这些牌子的止咳药水呢，通常都是给2岁以上的小朋友的。如果小孩子的咳嗽不是很严重的话呢，爸妈们呢可以先观察，然后也采取以下办法来让孩子舒服一点。首先呢，可以保持室内环境的湿润度，并且确保室内环境是通风的，这样子呢是可以帮助减轻宝宝的不适感。另外，对于6个月以上的宝宝呢，可以多喂一下温水；6个月以下的宝宝呢，则可以多喂母乳或者喂配方奶。另外呢，对于1岁以上的孩子啊，可以考虑喂他们喝一些蜂蜜来帮助止咳。但是非常重要的是，必须要确保蜂蜜的质量还有它的安全性。蜂蜜呢，它是可以有效的帮助去稀释一些我们的分泌物，也可以减轻咳嗽的情况。而且呢，研究表明，蜂蜜呢比很多的止咳糖浆呢更加能够的减轻夜间咳嗽的问题哦。至于饮食方面呢，很多爸妈们会担心因为加剧小孩子咳嗽的问题呢，而让他们去戒口。但是呢，除非你可以证明那个小孩子对某种食物过敏，否则呢，正常饮食呢是没有问题的。那到底在什么情况下才需要警惕呢？当小孩子咳嗽1至2周内都没有好转，而且越咳越剧烈。再来呢，就是当小朋友的呼吸变得非常的急促，甚至出现呼吸困难的时候呢，就代表小朋友病情变得非常严重了。这时候呢，带他们去看医生。小孩子咳嗽的问题呢，可大可小。那爸妈们必须要做的呢，就是要做好日常的护理，放宽心去面对。那在不懂得判断情况的时候呢，就应该去咨询医生或者专业人士的建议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药剂师千层，希望这些信息呢能够帮助到你们。记得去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获取更多有关育儿的小知识，一切都是为了宝宝的健康。